在2025年，我们出过一期视频，教大家怎么拍一张全家福，当时讲的挺详细的，怎么拍、怎么印刷都讲过。但是很多朋友还是说，哎呀 ，Tim 有点复杂，我家里人要凑齐都不容易了，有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那我想了一下，2026年如果要做更好的办法，那就只有我们来帮你拍了。那正好我们公司有这么一辆车，非常奇怪，然后我们有很多奇怪的影视设备，那有没有可能我们把它组合起来？那没错，这就是我们做的事情。这次乐高找到了我们一拍即合，我们将用这辆车加上我们所学的一些知识，向你展现一个从来没有见过的巨型拍立得，已经做好了。那首先，为什么要造这辆车？我想再讲一下。说白了，我们真的是想给粉丝来免费拍全家福，好几年前就有这个想法了。你没有听错，就是免费。等会会讲到怎么参与。但是说真的，我们不是第一个想把摄影棚搬到车上的人。早在19世纪的时候，就有个叫做 William Shue 的摄影师，就把他的摄影工作室装在了马车之上，然后给人们拍摄肖像。那只不过当时拍照技术复杂，成本巨高。那上个世纪，自动拍照亭出现了，应该不陌生。只要走进这样一个小小的盒子里面，几分钟你就能拿走一张照片。但是它只能拍这样的大头照，质量说真的也没多好。那把这两样东西结合一下，就得出了我们的全家福拍摄车1.0版本，全自动拍摄车。那首先，这是一台真正能够拍照的乐高相机，它的核心是一台哈苏 X2D2代的相机。那按下快门就能输出高达1亿像素的照片。但我们选择它有一个更加重要的原因，就是它的颜色，它几乎不需要调色。这不是广告，是我们反复测试下来的结论，就是哈苏自然色彩科学确实是比较有东西的，也是我们见过最接近肉眼、非常真实也很耐看的色彩方案。所以很多时候可以跳过后期，快速出片，这对于我们整个流程是有帮助的。那此外，既然是给你拍照，那为了能开上路的时候随时随地适配你的身高，这次我们还准备了一套升降的系统，这样不管你今天主角是高还是矮，都可以快速平稳地完成整套相机系统的升降调整。而在相机取景机的位置呢，我们这次放了一台 iPad， 你可以从屏幕里面看到实时反送的画面。那当你按下快门，它就会立刻完成照片处理，进入下一个流程，印刷。那没有错，我们在这台造型酷似拍立得的相机里面集成了一台超高精度的打印机。这台佳能的 Pro 510是我们公司最近买的最贵的一个打印机。它的本体你听下来好像还好，1万多块钱，但是它的耗材这一瓶墨水就要将近500块钱。那本来我们以为4、5瓶墨水差不多了，对吧？但是发现这台打印机要正常工作，你得买12瓶，要6000块钱。那既然是回馈粉丝，这个钱我们全部自己出啊，这没有关系。那你可能会问，普通照片打印机只要4色墨水，那这个多了3倍墨水的打印机会打出来很大的区别吗？那这是我们用同一种纸打印的同一张照片，对比原图，你肉眼应该就能够看到这个差距，对吧？在显微镜下面，你能够清楚地看到12色的打印机，它会有更加丰富、色彩更纯净的油墨颗粒，也会更加细腻一点。那正因为它们更好的过渡，肉眼难以分辨的细微色阶都能被更好的呈现出来。这也是我们表达诚意的一种方式。那如果你对背后的流程感兴趣的话，我们在去年的全家福节目里面有详细讲过怎么印刷的流程，所以欢迎去看一下。那讲到这里，所有东西都准备好了，对吧？差不多该给它做个外壳了，对吧？那对于我们这些不太懂工业设计的人来说，第一个想到的东西就是乐高积木。为了能够兼顾美观和实际使用，我们拿着积木反复拼搭、测量、重组，才敲定了最合适的结构形态。这样老少皆宜啊，大家都会觉得很有意思。那么再照着这个乐高积木的原型进行了3D 建模和打印，终于把这个理想中的外壳给做了出来。那这就是我们为粉丝准备的移动、拍摄、打印一体的全家福方案1.0。哦，对，我们其实还准备了第2辆车，这辆车我就会更有意思一点。经常有朋友说，那我们过来拍全家福，我们没有背景或者街头很乱怎么办？哎，
只要按一下，你会看到这个背景纸就会降下来。我们做了一个背景纸的一个系统。那如果你说我们需要化妆怎么办？那更好解决了，请上车。我们确确实实准备了一辆化妆车加服装车，这边是整个梳妆台，然后我们会有化妆师来给你的家人化妆。那如果说要换衣服的话，这里你看，这么大一排衣服全部都准备好了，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家里老人还是年轻人，我们都准备了，所以服装师会给你搭配。那顺便一提，你看这边这些乐高，还有这个休息区，是不是还挺不错的？这一次我们准备了很多的这些乐高，这是新春系列，让你可以自己 DIY， 然后我们也会准备很多乐高拼成的道具，来可以构成你最想要的那副全家福。反正讲真，我们是真的认真的想要给你来做一些比较好的体验，不管吃的喝的各个细节都考虑到了。我们之所以要做这台车，其实并不是技术上面有多难，因为你也看得出来，本质上还是一个整合。但是我们发现一件本来应该很简单的事情，其实现在在变得越来越难。你要拍一张全家福，理论上只需要1颗镜头，但现实就是你需要凑时间、找场地、预约影楼、准备情绪，越做越讲究，越做越复杂。所以这张照片总是被拖到下次或者有空的时候，等人齐了再说。那再到后来，可能就会剩下手机里面零散的合影，很少有人能够再好好的站在一起。所以这次我们做这个车也是这个想法，就是如果人走不过来，那我们带着相机走过去，这样家里人也会不由得聚在一起，是不是一个比较好的形式？那我们邀请了很多公司小伙伴和附近的朋友来到了拍摄车，参加了首次的体验。我们公司营养师米粒负责接待管理的沈叔，还碰到了在路边看到我们拍摄车来问能不能参加的路人，有猫有狗，停在街角的那一个下午，一个又一个不同的家庭在我们的拍摄车之间来来往往。他们有着截然不同的相处模式，但对于全家福这件事情，都是一模一样的兴奋。我们给它拼回去好不好？完成。看那个你现在镜子啊。之前一直很遗憾，没有给身边家里人留下一些美好的影像。对于我来讲，今天我是如愿了。这样干什么？一个合家欢啊，过年。Hello。这一次我们并没有安排摄影师，取而代之的就是这样一个小的装置。当你换好衣服、整理好头发，只需要按下这个红色的按钮，它就会通过无线控制相机替你来触发快门，然后一张不是被别人拍下，而是由你亲手按下的全家福就这样诞生了。小窝最棒了，小窝。笑一下。哦，看里面什么？好，2、3，起。哇，好好看。哦，哇哦，拍的好不好？好。好了呀。那当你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已经发起了这个小小的征集，我们想邀请一些粉丝朋友来参与我们的全家福拍摄车活动。那由于这套拍摄车还在测试，所以这一次我们的范围暂时限定在杭州。那如果你和你的家人在杭州对这辆拍摄车感兴趣，或者希望拥有这样一张全家福，欢迎来参加我们的征集。那在新春到来之前，或许我们真的可以见面，一起留下一些温暖的照片。那这次乐高积木真的帮了我们的大忙，它是一个很好的能让创意落地的工具，能把每个人脑海里面零碎的想法一点点拼凑成能被看见、被触摸的样子，才我们最后能够完成这一整个装置。我们想做这个全家福车好久了，去年就想做，所以感谢乐高积木，让我们把想做很久的事变成了一次共同完成的记忆，也让这个新年因为亲手创造而更加充满新意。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我们接下来也会努力把这个车开到更远的地方，我们会去尝试一下的，也欢迎大家给我们点赞、投币、3连转发，就能非常的帮助。那么我们下次再见。